家宴小食推薦老式炸雞扒，雞胸肉先切條再切成塊，放入絞肉機攪拌成肉泥，加鹽、胡椒粉、五香粉3抽，蠔油味精，再加一個雞蛋，攪拌均勻，倒入1匙麵粉，再次攪拌均勻，團成一塊，放入麵包糠壓扁，壓成你想要的厚度大小，多壓幾下，將麵包糠壓實，一部分可以冰箱冷凍保存。由溫6成2放入雞扒，中小火大概炸3到4分鐘，炸成金黃酥脆的顏色搞掂，最後擦上番茄醬，方便快捷的小食就搞掂，個個都讚你廚藝好。